生涯是你已经60岁了，你有没有想过退休啊？我当时那个时候就是身体不好的时候，哎，突然万念俱灰，哎呀，感觉你想也力不从心了，那放慢点脚步也真的是需要了。当天，宋春丽参加由她主演的新剧《大地情深》的开播发布会，一直活跃在荧屏多年的宋春丽，近两年也萌生了想要退休的念头。原来早在2011年拍摄《大地情深》的时候，因为拍摄强度大、环境恶劣，又有大量爆破戏份，身体吃不消的宋春丽不得不暂停拍戏。我们这戏里还有大量的抬担架、推车，全是体力活啊！哎呦，真是把我累死了。尽管如此，有34年演艺经验的宋春丽依然对好剧本十分向往。虽然嘴上说着要放慢脚步想退休，但只要一碰到心动的剧本，还是会经不住诱惑。我的一些朋友，宋春丽啊，别玩命了，行吗？我说我现在真的说，今天让我拿着本子，导演说来，宋丽，你看看这本，我可能还会上，禁不住诱惑。